大家好，我是大文小鱼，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又到了每周一期的地产快报。那么前几个星期呢，确实是地产界的事儿比较少，聊的不多。那么本期视频呢，跟大家聊点干货，是地产的下一个风口到底在哪儿？那么提到下一个风口呢，很多人的猜测呢，就是是不是一改多呀？是不是这个就地拆房子盖新的呀？这个呢，说实话都是小打小闹的东西。你自己呢，作为一个个人投资者去搞一搞这个，我觉得没什么问题，对吧？量力而行嘛。但是真正的大的方向呢，一定要读懂哪些区、哪些位置，什么样类型是值得去做这个 investment 的。那么今天的视频呢，我跟大家详聊这个事情。那么第一点的话呢，我们要参考最近温哥华市政府密集推出的提振地产市场的一些东西。那么第一个呢，就是上周最大的事，就是温哥华市政府将政府的基建费用，就是这个 DCL 进行了20%的一个临时减免，就是它在原价的基础上呢，给你打了一个8折，是希望开发商呢能继续推进自己的项目，减少开发商的硬性支出，提高开发商利润。就是总而言之呢，就是市场不好，房子卖不上去，那么价格上的话呢，你既然要降价了，你成本的话呢，我就想办法帮你降一点。所以呢，温哥华市政府就相当于自掏腰包，把这个 DCL 的这个钱呢往下降这个呢是第一点。那么第二点的话呢，就是在10月30号，温哥华市政府呢推出了这个 ODP Plan 的 Draft。什么是 ODP Plan 呢？ ODP Plan 的全称呢是 Official Development Plan。那么温哥华市政府呢将这个 Plan 拿出来的最终目的是告诉你，你现在在温哥华的土地究竟未来能干什么。大家呢其实可以从网上查一下比如说我的房子可以是 single family house， 我的房子呢是那个可以盖高层有的是10层，有的是20多层。那么这个呢就是未来温哥华市政府的开发的导向，结合着省政府去年公布的这个 TOD 计划。 TOD 的话就是 Transit Orientation Area， 就是在主要的交通干线和大的这个商场周围呢进行容积率的一个改变最早提出的方案呢是200米、400米、800米那个容积率呢好像是5点多、4点多、3点多，就是当时是省政府提出一个方案，就是我要提出这个，那么他呢就要求市政府呢要根据我的这个方案进行一个配合，从而呢就导致每个市政府现在在天车站主要交通枢纽和大的这个商场周围呢都提出了容积率修改的计划。那么温哥华呢是在10月30号公布了它的我们叫 draft version， 就是一个草稿。那么实际上这个草稿应该跟最终明年6月份公布的这个版本之间的区别呢不会太大，主要的升值的点呢就是集中在了当时的 TOD， 也就是天车站和主要交通枢纽周围那么天车站的容积率呢一下子从原先的 5.5提升到了10到11左右，这个呢与目前我们看到的很多的开发商向市政府提交的这个 rezoning 申请的要求呢差不多，包括Renfield包括 Broadway 包括 Joyce 目前我们看到开发商向市政府提出的申请要求，容积率基本上都在8.5到11、12左右，所以这个呢是下一步有可能爆发的一个点，就是天车站周围大概就是800米左右的这个环境是有可能会出现一个爆点的。那么与此同时呢，也有市场上放出风来，除了 DCL 进行一个8折的处理之后呢，市政府的另外一个大头向开发商摊派的这个 CAC 的费用呢，也有可能进行一个讨价还价的空间。那么这个空间的话呢，具体是多少现在不是太清楚，但是呢有可能根据开发商的实际需求呢，可以向市政府提出来一个CAC 的这个打折这个 CAC 的折扣跟这个 DCL 很像，其实也是鼓励开发商，毕竟它降低了开发商的建筑成本，对吧？从而呢增加它的利润，在这个不太确定的市场上呢，给开发商一点信心。所以呢，这个是市政府推出的。那省政府呢，去年提出了这个 TOD 计划，那么再结合着温哥华市政府在之前就提出了温哥华2050的这个计划，结合三者在一起看的话呢，三者
招招都指向的是谁？就是天车站。天车站周围的环境，大家一定要留意啊！就是未来如果进入下一个地产的这个周期的话呢，天车站周围的独立屋有可能成为下一个爆发点，就是那些温东啊，或者是那些就是特别破、特别烂的这些房子，但是如果它是在这个天车站很近的这个地方呢，我认为是有一定的 investment 的价值的。这个是我目前看到的官方的这个文件给出的一个想法啊。那么当然了，我呢不做任何投资建议啊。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其实可以自己看一下。东西并不是特别长，但是它讲的呢非常的细，包括你像一改多呀包括像矮层啊，包括像高层啊，有一些改变啊，比如说这个在天站周围啊，为了什么绿色出行。停车位就有一个减免的，停车位减免的好处呢，就是你这个房子未来挖坑挖的可能就不需要多，这从一定方面来说呢，又减少了开发商的这个建筑成本啊。好了，本期视频呢做到这里了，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